嗨，我是老李。喜欢自己动手 DIY 的你们，不妨来和我交个朋友，让我们一起来探讨 DIY 世界。如果你喜欢我的频式，请订阅我的频道。你的订阅将是我最大的鼓励，谢谢。今天的视频，我将测试这一台 Hitachi 9.5kg 的洗衣机。这一台是我刚从 customer 家拿回来的时候，是这边一只 spring 拖出来的，然后它的这个这样子先下去了的，它的那桶洗衣机那桶先下去了的，然后我已经把它弄上来，所以我想应该是这一台洗衣机是没有坏的啦，只是因为这个问题，客户已经买新的了，然后这一架它已经应该是用很久了。然后这些 plastic 你看都已经腐化掉了啊。OK， 不过它的铁还 OK 啦，没有什么生锈，是这边有一点点罢了。然后后面还 OK， 所以请你们敬请留意啊，我将测试这一台Hitachi 9.5kg 的洗衣机。敬请留意，敬请留意，谢谢观看。OK， 和平常一样，我将电开了水也开了，和平常一样我将测试，让它走先。OK， 水开，衣服也换了。OK， 然后我们 on， 看有电来吗？电是有on 了，然后 start 是这里。好像没有消息，再 on 看 ，start 没有 ，on 没有，有没有走 ？on 好像都没有电了 ，start 有了 ，OK， 看它会不会撑 ，OK。是有撑我相信这架是没有坏了，因为拿回来之前是这只 spring 脱下来了，我就跟它弄回去。然后你要弄回去，你要开这4粒螺丝，这边两边2粒然后后面2粒，后面在那里这边2粒，那边2粒，然后整个壳就可以拿上来，你的手就可以弄到那个 spring 了。然后水是没有下来，然后我看这个看，水是没有下来，可能还是有问题。不可以开，开了它的水就不能下来。等下看它水会不会下来。OK， 水是下了，我听到水声了因为我不可以开，你看，水OK， 一开它就关了。continue 了，然后等下我们再来看看它会不会洗然后看它会不会漏水。目前暂时是没有漏水，只不过这条水管这边已经断掉了，然后我应该会找一个这个出水摆出水管跟它换整条下去。它不是套在这边，它是整条进去里面那边的，所以我会换整条。OK， 等下我们再来看它能不能够洗。OK， 现在洗衣机已经开始在洗了，然后我们给它洗，看它会不会再搅干。等下再来看OK， 这里洗衣机已经开始在搅干了看它后面这个它的盖我已经开了。OK， 这是搅干，搅干是这样的，它会抖，听得到它抖吗？然后后面 OK， 没有什么滴水了，只是上面这边滴水是这边下来的，所以没有关系，这边下来的，然后这边它是没有滴水。OK， 已经好了，暂时我开一下。它 lock 住不能开的，它有 lock 住的，还有一个这个看到吗？它 key， 它这边有 lock 住，所以我们不能开。等下我们再来看。OK， 这一台洗衣机已经 stop 了已经停了，没有 power 了。然后开起来
衣服全部是有干的，所以估计它是没有坏，只是这个 spring 陷下去罢了啊，脱出来了。OK， 明天我再测试一次了，通常我都会测试2次了 ，confirm 啊，确定啊没有问题了才能做 conclusion 啊，才可以做结论啊。所以明天我再测试一次，然后我再拍 video 给大家看。OK， 谢谢。然后这边脱掉的摆它是你看它上面，它来这边，然后从这边接的。所以明天我会找一条跟它接在这边的，然后也经过它的这样子，那 corner 下来 ，OK， 我会找一条这样子跟它接，然后我们再来测试 ，OK， 暂时是这样，谢谢观赏。OK， 这架洗衣机昨天我们试了，它是可以洗可以搅干，没有问题了。然后今天像平常一样我们今天来做第2次的测试OK， 电开了，水开了，进水牌也进了。OK， 现在我们 on 跟 start on。这个是 off on。OK， start。OK， 它在测呢。水好像是要关掉这个，要关掉它才可以下吧？下看呢。水是没有下，要关了它的这个盖，它才可以下的。关。还是没有下。OK， 开始要下了水。OK， 水下了。OK， 水下了我们不可以开到它水不下。OK， 下了，等下我们再来看。OK， 这一台 Hitachi 9.5 kg 的洗衣机已经洗完了，电没有了，关掉了然后衣服是有干的，所以这架洗衣机它最初只是这个 spring 掉下去罢了陷下去罢了，没有什么问题的。OK， 所以这一次的修理是成功的。OK， 谢谢观赏，下一次的修理我将会修理这一台也是Toshiba。然后这台是9 kg 的，不过这台它的耗芯很长，应该是只是测试罢了应该也是不要修理了。然后它的壳，你看它的壳都可以拿起来了，所以这一台可能只是 testing 罢了。OK， 敬请留意。如果你喜欢我的视频，请不要忘了订阅、赞、分享，谢谢。OK 这个之前说裂在这边的我已经换了一条新的，你看到吗 ？OK， 这条是新的，所以这个我已经跟它换上去了。OK 了，视频就到这边为止，谢谢观赏。今天的视频我要教大家要如何bypass这个 Almat 吊风扇的控制板。这个 Almat 的这边里面是有6条wire，其实它是5条，因为这2条是接同一个 point 的，所以我们就算它是5条wire。5条的吊风扇有 KDK、Panasonic 都是5条的，6条的是 Alpha、NSB 那些都是6条的，这些我都有改装过的。如果你有兴趣，你可以去看我的视频。然后这个线索已经跟它剪断了，这个应该是 Alpha 的，不是Almat 的，Almat 的在这边，等下这个是Almat 的，在这边。然后它的 capacitor 是走 2.0， 我们可以用回它的 capacitor， 看还可以用吗？然后这个 board 我们不要用了我们 bypass 掉了。然后之前我是有改装过
这个是我的图，我自己也不知道会不会看啊。等下我就跟着这个图或者这个图跟它的 wire 接，然后我们再测试，然后把这个它的叶片啊跟它装上去，我们再测试看能不能够用啦。OK， 敬请留意，敬请留意。